日本连锁寿司店寿司郎自从登陆香港之后，一直都好受香港人欢迎。最近他们就趁着秋天推出一系列期间限定的秋季商品，款款看落都好吸引噶。因为而家咧踏入十月份就是秋天啦，所以我哋推出咗期间限定 IKEA 玫瑰面，咁就一共有11款商品嘅。呢啲種目其實咧，呢款食材喺香港都比較少見嘅。咁佢本身個魚肉咧，嗰個味就好濃郁嘅。咁同埋佢嘅質地咧，係帶少少淡雅嘅。今次咧，我哋就用咗炙燒呢個方式嚟到去做烹調啦。但係咧，放心，佢燒完咧都係唔會變乾嘅。所以食落咧，仲多咗一份好香口。另外仲有和牛壽司，用日本產和牛，質素有保證。每碟有兩款口味，分別加上西洋山葵同金骨草啫喱。牛肉本身带有咸香，所以入口的时候更加有提鲜的作用。牛肉口感又嫩，值得一试啊！因为每一款都有它的特色。不过若然讲到是秋刀鱼的话，因为秋刀鱼呢在秋季呢是当做的，它都会生得比较肥美饱满的。而且之前都记得有些朋友说过很想吃秋刀鱼，所以藉着今次期间限定就推出给大家试一下。熟客都知道，除了寿司味道不错，这里的甜品同样人气十足。今次就推出了新的两款甜品，分别就是北海道产南瓜焦糖炖蛋蛋糕，表面那层就是烧过的焦糖，然后中间那层就是南瓜味的炖蛋，所以吃落就很 creamy 很 soft 的。最底层还有一层海绵蛋糕，所以就有三重的口感。另一款经典蜜瓜味雪巴，造型可爱，是日本人的国民回忆，吃完还可以拿走个容器回去做摆设啊。另外因为现在是秋天嘛，天气凉了可能都会比较容易肚饿，所以我们就出了三文鱼三味和赤虾两罐作为回馈大家，还有另外吃得一些开心一点的。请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个钟仔啊。